本期讲解一个卡密项目，外卖收费1688的夜猫短视频多功能搬运剪辑神器，一键剪辑快速搬运，包括剪辑神器加详细的使用教程。这是搬运驱虫黑科技加持，好物分享、影视、短剧、推文等全域赛道通通适配，真正实现一刀不剪，操作简单无脑，省时省力省人工，告别繁琐剪辑，一键解析抖音、快手、小红书视频号等平台去水印，新增本地视频上传功能，无需拍摄，轻松出片视频画质是相当清晰的，设备要求需要电脑。购买后包含永久脚本加详细的使用教程，非常简单。做完用这个使完之后，就是变成原创视频了。这是资源下载地址，打开这个卡密网站，然后登录卡密网站，在卡密网站的搜索框直接输入关键词夜猫短视频，就可以直接下载购买本套教程了。如果想要整套课程的话，大家还可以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，然后搜索文章标题的关键词，比如说是夜猫短视频，就可以直接下载本套教程。